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1分钟命理。冰箱在风水里面，冰箱呢代表的是财库，所以呢，很多人都会把冰箱塞得满满满的。但是那是在古代，因为古代是以吃为主，但是我们现在不是吃不饱，现在是吃太多，所以冰箱根本不代表财库，冰箱它只代表的是一个健康的象征。所以呢，很多人把冰箱冰得满满满的，结果里面有很多东西过期而不知道，导致呢整个冰箱里面呢食物全部都被污染了。那在这一种情况下，你吃下去，你身体会好吗？所以各位，随着时代的演变，同样的东西它会有不同的象征意义。古代是以吃得饱当做财富的象征，现在不是以吃得饱当做财富的象征，所以会不一样的情况而有所不同的演变。所以命理是需要随着时代做修正的，不要把几千年前的这种东西一直传下来，然后食古不化。别忘了，你不是古人，你是活在现在的现在人。今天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有空帮老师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